司令，司令，怎么了？你来看看，唐一娜和钱志江是不是发神经病了？哎，疯了！你们都疯了！司令要是知道了，非把你们送到疯人院去。解放后，我问过一位武道专家，知道了探戈的典故，从此也知道了父亲喜欢他的理由。那一次的探戈，是父亲预知暴风骤雨来临之前的一次内心抗争，也是曾经沧海阅世无数的他最为外露的一次精神体现。黄队长，你看我进去吧。司令。一会儿我跟戴主任还有事儿，所以咱们就长话短说。你们二位严金生、裘天玉，这封电报你们看过了吗？你们就是不看，也早就知道了。不过这封是原件，你们看清楚了就得给我交代清楚。这封电报的内容，你们跟谁说过？说过就是说过，不要隐瞒嘛。我没有时间跟你们耗下去啊！我的耐心那是有限的。真的不知道，要说实话，这电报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呢，我怎么跟人说啊？我知都不知道。这看过了算是知道，那听人家说也可以知道啊。也没人跟我说过呀。我也是，我没看过，也没听说过。是哪个缺德鬼胡说八道，满嘴喷粪，就不怕嚼烂了舌头，满嘴生蛆，叫你生个孩子也没屁眼儿。你给我住嘴！这里不是小菜场，你骂什么大街？现在谁说什么我都不信，我只信一点，那就是共党在你们中间，把你们关起来。什么样的代价都付出了，而且是什么样的代价都愿意。
这也是一份密电，这里面的内容就是你们的命令。老实说，这里面说了什么，现在我也不知道。3天之后，它可能被烧掉，这里面的内容将会成为永远的秘密。可是呢，也有可能被我阅读，这里面的内容，那就是你们的命运。我是把它烧掉呢，还是被我阅读？这个权利其实是掌握在你们自己的手里。一旦你们给了我阅读的权利，你们可就没有改变自己命运的权利了。所以，你们一定不要拿它开玩笑。拿它开玩笑，就等于是拿自己的命开玩笑。看来全之江那间房间的表现最好。我们把3个男的安排到那儿去。你来看，难怪啊，汪处长是共党，你别乱说啊！那他有什么见不得人的话不让我们听见？刘司令，刘司令，你听我说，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刘司令，刘司令，刘司令，我好了，不要再追了。有什么话跟同副干警，王处长也在吗？刘司令，小仇，哎，算了，走。哎，走吧，回去吧，啊，回去。我要小秋。你干什么？想吃我豆腐啊？我去告诉你老婆。哎，老钱，老钱，哎，这怎么封门了？我们的没有封。这干什么？这是怎么回事儿？这是？意思是没你事儿了，你可以回家了。你这个人总是没正气，什么时候还虚开心？我这叫苦中作乐。哎，这安排我们在一起住了？还有严副参谋长，这就叫冤家路窄。这都是你干的好事儿啊！哎呀，我哪有多的床被子？那肯定是让你和裘丽丽同居呗。那我在家里都是一个人睡大床，这2个人怎么睡呀？再说那个泼妇，我才不要跟她睡一起。那你就回家去住吧。呸！我看你现在是越来越无法无天、目无尊长。你是不是认为我就是共党啊？我告诉你，出去以后我照样是你的处长。那又怎么样？你还能把我吃了？告诉你，在这里你和我一样。还有钱总，那个泼妇、严副参，大家都有可能是共党，谁都是嫌疑犯。你给我出去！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我等着。你们别闹了，别一个是针尖儿，另外一个就得是麦芒。唐参谋，你先出去。走。这里都快成了古罗马的斗兽场了，我们就是笼子里的奴隶，不是你死就是我活，反正得死个把人，其他人才能出去。老钱呐，你我共事这么多年，虽然工作上少不了磕碰，可是，一旦刀兵相见，我对你还是下不了狠手。蝼蚁尚且偷生，何况人？真到了那个时候，
我不会怨你的。你帮我去准备一下，我要睡到那边去。好的。我们刚才检查过汪洋的房间，他的窃听装置被他破坏了。狗日的！有没有其他异常？暂时没有发现。好，你马上在那房间给我安装一部电话。好。我住过去以后，这边由你负责。是。真是倒了8辈子的大霉了。哼，遇到这种事儿，我这个处长啊是有心当没命做。那也不见得。老王，如果你把共党分子给挖出来了啊，那还不是立了大功一件？有功就有赏，说不定呢还要官升一级。我说童副官，你说说这到底谁是共党啊？你们有没有什么线索？哎，这要问你啊。我哪有你站得高看得远哦？老王，你又搞错了。这不是要看得远啊，这是要看得清啊。总共5个人，1个是你自己，3个是你部下。你说谁站得近看得清啊？那当然是我喽。浑身骚烘烘的，我才不要跟你住在一起呢。你嘴巴干净点啊！我嘴巴再不干净，也没有污蔑人呢。谁诬陷你了？你！我污蔑你什么了？你污蔑我什么了？你自己清楚。你什么时候给我看过那份电报了？那要问你呀，你什么时候问我的，我就什么时候给你看。我什么时候问过你了？你自己问的，你不知道。我告诉你，姓唐的，你可不要欺人太甚。姓裘的，你还不配我欺负呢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你干嘛把屎拉在我头上啊？那是你自己拉的屎，你他妈放屁！你还放屁！哎，你不要管啊！来，走。你让他们吵，吵得越凶越好。你们现在啊，就是谁都不想撕破脸皮，谁都想当好人，结果呢？谁都成了坏人。想打架你啊！打的你想打架呀你啊！哎，我的妈！不让他们你污蔑我，你这个骚狐狸！你滚来！你滚来！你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你去滚！骚狐狸！不要打！不要打！一对母老虎。我还真想打一架。我说老严啊，咱们可是上了年纪的人了，不能像年轻人那样脑子发热、血气方刚啊！有话好好说，君子动口不动手吧。我说什么？哎，
我是哑巴吃黄连，有苦说不出，才想打架。有什么事都可以说的。兔子急了还要咬人呢，何况我是个人，我是个军人，凭什么给人当猴耍？老爷，没人耍你呀，没人耍我。你问他，你要问我什么呀？想打我？冷静。想问什么，请闭嘴。我钱之江打从娘胎里出来就不太爱说话，更不愿意说废话。你还不爱说话？你不放屁，我会在家人吗？这要问你，你不问我，我怎么会告诉你啊？我什么时候问你了？今天你给我说得清楚。要么用拳头解决，要么我就走了。我喜欢清静，不愿意让我的耳朵添烦恼。好你个钱之江，你等着瞧，等我出去，我整死你！严副参谋长，就怕你出不去了。老爷，放开！我不能了，这鬼地方，本小姐宁愿去个地狱都在这里了。你们这些人抓不到共产党的胡子面包一长串，唐英娜，有种的都不像你们那么干。唐英娜，你去哪儿啊？唐英娜，你给我站住！你滚开你，讨厌！干嘛呢？你走得出去吗？出去啊，出去！走不了我就去死！站住！你让开！你让开！长官，这上面的命令。东西你敢来闹我，让不让开？这上面的命令。你让开！给我让！你让开你！这是命令，不准离开这儿。唐英娜，我可告诉你啊，这是司令的命令。你把枪放下，放下。走，跟我上去。别碰我！我自己等着看吧，这好戏呀，都在后头呢。喂，王处长，姜文书打来的电话。喂，王处长，5个人的照片我都找齐了，现在要送过来吗？送过来干什么呀？让他去认不就行了吗？哎，醒醒，认识吗？这个呢？都不认识。你再看看，这可是你立功的好机会。这个呢？你认识他？是不是他？哎，卢医生，你怎么来了？家里老保姆生病了，我过来拿点药，顺便过来看看病人。哎，天天，你怎么也来了？是不是来打针的？我不打针，我没病。你怎么样了？伤口疼，熬过今天晚上就好了。天天，是不是你昨天中午看到被抓的那个人？就是他。长官想干什么？谢谢长官，谢谢长官。当兵几年了？2年。老家是哪里？贵州的。那你跟他是老乡啊？他谁啊？就是他。就他？你看他刚才那个样，哎，这边把我给抓出血了。洗脸的时候千万小心，别感染了。谢谢长官。有人来了。你能不能帮我去买点胃药啊？不行，
你得找黄处长。能不能给我找点止痛药？什么药？治胃的。吃了晚饭给你送过来吧。好的。是你打了人家，又不是人家打了你，啊，是不是？这就不要再哭了。Miss 唐，唐，我可告诉你啊，刚才如果那个士兵要开了枪的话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你这样是会牵连我的。老钱，哎呀，你帮帮忙啊！这个唐一娜简直是不可理喻的，你帮我劝劝啊！来，妈，今天练什么字啊？今天少练点儿，就练俩字儿，一个是叛乱的叛，一个是旧时的旧。妈，旧时的旧我会写，叛乱的叛怎么写啊？来，给我。你的哭是他的笑，你心里边应该明白，裘丽丽和严京生不一样，她是无辜的。你平白无故的把别人弄到这里来，他对你能不恨之入骨吗？我就是要整他。那你就擦干眼泪，开动脑筋，继续整，往死里整，整死拉倒。整人啊，就得这样。这是一条不归路，不是你整死他，就是他整死你。一锥子也是疼，一刀子也是痛。你哭，他就能同情你了？他就想看你哭呢。哎呀，一山难容两只母老虎啊！毕竟是你首先发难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差不多就行了。那你意思是，我还整不整他呀？我没意思。那我和他，你偏向谁？我谁都不偏向。一定要偏向一个呢？你这是强盗理论。我为什么非要偏向一个呢？就像刘司令把我等召集到这儿，一定要在我们中间产生一个共党分子一样，谁胜出谁败北啊？就像古罗马的决斗士，只能活一个，而我们这些人里则必须死一个。谁是这一个呀？不是我，也不是你。那是谁呢？我不管，反正不是你和我。妈妈，我出去玩了。妈呀，你早点回来，别外太晚了啊！知道了。张妈，张妈，武大西的拿出来啊！倒垃圾啊！拿出来啊！太太，时间到了，还有垃圾要倒啊！知道了。老太太，你好。哎，你就是钱总的太太罗医生吧？哦，是。谢谢长官，谢谢长官，谢谢长官，谢谢。
各位，哎，我讲一句啊，今天是我们在这里吃的第1顿晚饭，我希望呢也是最后一顿。那就吃饭吧，啊，吃饭。你怎么会胃疼啊？老毛病了，情绪一紧张就容易犯。只有做贼心虚的人才会紧张，像我，跟共党在一张桌子上吃饭，我只有愤怒，只有屈辱。有话好好说，别老爷。有话好好说，别老爷。好好说，老爷，来，我们坐下，哎，坐下啊。胡闹！来吃饭，哎，没事，吃饭啊。严副参谋长，我突然发现你有问题了。你别叫我不是你的副参谋长。对，你是不是我的副参谋长？你是共产党。你放屁！你才是共产党！别闹！老实说，以前我确实没有想到你可能是共产党，以至于我跟汪处长要求不要把你说出来。看着你进来，我感到非常难看，非常内疚。但是现在我不这么想了，因为你一进来就对我恶语交加，下午在房间里还要打我，现在又把我气得像个没有教养的流浪汉一样，向你泼饭。你这是活该！你在做戏呀！在座的有人知道，我钱之江一直以佛心待人待己，多少年都没有跟人脸红过。而今天我在当众失态，我感到心里非常难受。这是你逼的，也是我的养性不够。但是严京生，你心里边应该清楚，我只不过是说了一个事实，而且是私下说的。汪处长想公开，我还试图阻止。按照常理，你应该理解我，原谅我，可是你没有。你这样恶语交加，反而使我产生了对你的怀疑。你说你不是共产党，但你的反应为什么如此激烈啊？口急跳墙，你已经严重的失态了。是啊，我失态，我激烈，兔子急了还咬人呢。我告诉你，我今天没带枪，有枪我一枪把你给毙。坐下。你越说心越虚，人咬人，不要你。行了，都少说2句吧。先吃饭，吃完饭还要开会呢。刘司令和戴主任都要来，有什么事儿吗？都在会上说。谁也不是3岁的孩子。吃饭啊，吃饭。来。天无时不风，地无时不沉，物无所不用，人无所不为啊！小小的7号楼，我看应该改成丰满楼了。诸位，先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是从南京来的戴主任，朝廷命官，也是诸位夫君现在的顶头上司。今天冒昧的把各位太太请来，我要你们支持我，同时表达我对你们的感谢。你们的夫君呐，为了党国正在执行一项重大的任务，所以近期不能回家。
知道你们心里很担心，一一登门解释呢，我又没这个时间，请大家嘛吃顿饭，恐怕你们要跟父君小别几日喽。他们在执行什么任务呢？秘密任务，各位都是军人的太太，所以说出了也无妨。我们截获了前线共军的一份重要密电，这关系到我们下一步能不能将活动在江西、湖南、福建等地的红军一网打尽，所以必须尽快破。他们在不在上海呢？当然在。虽说是日日思君不见君，但是共饮的还是同一条江里的水嘛，甚至于吃的是同一个厨子做的饭。他们不知道你们来，再加上他们又很忙，见面嘛，一则耗费时间，再则容易分心分神。不过咱们一会儿吃完饭以后，我可以带你们远距离的看看他们。你们都是读过私塾或是上过洋学堂，下面我们就来重温一下学生时代。我说的你们写，就像抄课文一样。准备好了吗？很好。取消特使行动，电台频道改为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句号。毒蛇。句号。看到了吧？他们正在开会。我们这些女人可真是可怜，为他们操尽了心，他们倒好，还悠哉悠哉的，还想得起老婆和孩子来。那看，还有2个漂亮的女同事陪着。现在的姑娘家，即使男人愿意是柳下惠，他们也要投怀送抱。那是你，我们家老王不一样的。还是我们司令说的对啊，门嘎瓦里拉什，嘿，总是要天亮的。你们不说，我们会有办法叫你们说的。这叫什么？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什么叫罚酒啊？有这么好喝的罚酒吗？啊，对，我们黄处长手里这真正的罚酒可多的是啊，各式各样的，老少不一，男女有别。什么人到了我们黄处长这里？嘿，只有好好的进来，没有好好的出去的。别走，坐下。来，下面啊，我把你们抄写的再交叉的发给他们。哎，要求你们再重新的抄写一遍。他们晚上也住在这儿吗？啊，对，你们那3位是住在一起的，童副官是住在另外一间。门口好像有哨兵。对，那是为了保证他们的安全嘛。今天的报纸你看了吗？最近共党活动的是很频繁、很猖狂。他们既然是执行重大任务，当然我要重点保护。是啊，是啊，你们放心，刘司令亲自在管，他们的吃住、人身安全都有保证。我过去，他们还等我开会。好，好了，我送你们回去，家里的孩子也该睡觉了。我就是跟你们说了，你们也不会信。昨天我们抓到一个共
叫？叫什么叫？好狗不吃两家饭。早知今日，你何必当初呢？人活着呀是个立场，没想好你就别乱站。给我打针吧，我疼死了！哎呦，我受不住了！吗啡那是给战场上剿共受伤的兄弟用的，不是给你这种软骨头的叛徒用的。你呀是现在亲娘后娘都不疼，你还是忍着吧啊！我把知道的都告诉你们，你们不能见死不救！哎呦，我见死不救也得看你有没有利用价值。有，怎么没有了？我知道有一张王牌就藏在你们内部。哎呦，上次开会有8个人，可是你就7个。哎呦，在没在我给你的相片里边？没有，好像。都抄完了没有？抄完了都收拾。好。钱总，你怎么总是第一个交啊？我写字快。这边那些办去。好。这个黄一彪啊，口口声声的说放长线钓大鱼，可连他们的老婆都不知道自己的丈夫在什么地方该干什么，怎么钓大鱼？哼！要想让鱼上钩，你起码得让鱼知道钩在哪儿。姜还是老的辣呀，小黄嘛，就显得嫩了点。看着吧，明天就有共党上门来了。你是不是怀疑这几个女人当中有共党啊？谁的嫌疑最大？都有嫌疑。如果那么容易看出来，共党不就早消灭光了？不过我相信，不管他们中间有没有共党，这顿饭你没白请。对，鸿门宴嘛，啊！行了，你那是望梅止渴啊！我要是你那么喜欢他，今天晚上就过去把他收拾了。那不行啊，没准收拾的是个女共党。怎么？你们想收拾谁啊？在这儿。好，辛苦了啊！